各位同学好，欢迎来到数位讯号处理器第十七单元课程总复习上。然后今天主要是要复习我们之前所讲的理论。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次的大纲，包含一开始我们要介绍我们的数位系统架构，复习这部分，然后线性非时变系统，然后接下来是 Z 转换，然后我们要简单的说明一下我们离散时间傅立叶转换与离散傅立叶转换之间的差异性，然后取样定理，最后我们要提一下数位系统的实现的方式。好，那我们首先来复习一下我们数位系统的架构。那我们传统上类比系统，基本上它的输入是类比信号，输出也是类比信号，它主要是由一个类比的电路来完成。那数位系统主要的目的是要将这样的类比电路把它换成一个数位系统，其中主要有三个部分，主要是第一，一开始有一个类比数位转换器，接下来会有一个数位讯号处理器，最后再把数位讯号转成类比讯号，这就是一个数位系统的概念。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其中有哪些部分呢？一开始是类比讯号输入，接下来我们来看输出一定是类比讯号的输出，其中这中间就是我们讲的数位讯号处理器系统。然后首先我们类比信号输入要经过一个前置滤波器，那这前置滤波器它主要的目的我们等一下会稍微做一些说明。那接下来经过类比数位转换器把讯号转成数位，那接下来透过数位讯号处理器把这样的一个系统变成一个离散时间的系统。好，那处理完的讯号可以经过我们的数位类比转换变成类比讯号。那我们在决定一个数位系统的时候，我们首先必须要决定信号的频宽，也就是说我们要处理这个信号，我们要知道它最大频率的内容是多少，好，就也就是它的频宽。接下来一旦决定了频宽之后，我们可以来决定我们信号的取样频率，例如说语音信号它的频宽约略是 3kHz， 中间它有一个转换的频带约300到400赫兹，所以我们就用 4kHz 当做一个频宽。那照取样定理来说，取样频率应该是 8kHz， 就是 4k 的两倍， 8kHz。 好，那刚才讲过为什么要一个前置滤波器呢？那我们知道之前有提过，如果取样频率不够的时候，在高频的部分会有 aliasing 的问题，就像图上看到两个部分会叠加在一起，这个原因是因为我们在做 DTFT 的时候，它频谱上会一直重复，导致说在高频的部分它会重复，会有叠加的，会有混叠的现象，导致我们频谱就已经跟原本的频谱不一样。也就是中间那个图，它原本是一个三角形下来，但是经过 aliasing 之后，它的频谱的特性已经改变，以至于讯号会失真。所以我们必须前置滤波器把频宽以后的高频讯号滤掉，否则我们就要用相当高的取样频率来取样，这样是不合时宜的。好，所以因为我们知道频宽是固定的，我们为了不让高频讯号干扰我们的频谱的内容，所以我们用前置滤波器把它滤掉，滤完之后再经过类比数位转换器进行数位信号处理。好，所以第三部分我们要设计一个前置滤波器，好，它主要目的是限制信号最大频率的范围，也可以消除杂讯。然后一旦我们转成数位讯号之后，我们来讨论一下数位讯号在这门课是什么意思。所谓数位讯号就是表示成离散时间与离散数值的信号，从图上来看，我们在时间轴上取样就是离散时间，在数值轴上取样就是离散的数值，所以信号都可以表示成离散时间与离散数值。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来复习之前我们一开始会提到我们如何表示一个类比讯号。那我们在本课程当中，我们类比讯号通常会由一个 SA of T， 这边的下标的 A 代表类比讯号的意思，然后它的表示方式我们用一个最简单的数学方式来表示，就是一个正弦讯号，它前面那个 A 就是代表这个讯号的振幅。那其中 cosine 里面 F
大写的 F 代表频率，它单位是每秒周期。然后这边要特别注意到，我们在类比讯号的时候，我们所用到的符号通常都会大写，例如说这边大写的 F 代表类比讯号的频率。好，接下来是相位 Zeta， 它的单位是进度。好，所以从左边图形来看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波形就是一个类比讯号的波形，它的时间变数 T 是连续的变数。好，那这边 2πf 我们也可以把它写成另外一种频率的表示方式 Omega， 那这个 Omega 也是大写，因为是类比讯号，它的单位就变成了每秒进度，只是多乘上一个 2π 在 f 上面。好，接下来一旦经过取样之后会变成这样的图形，也就是说在时间轴上它已经变成离散时间，在数值轴上也变成离散数值。好，所以我们看到它一样可以用一个正弦讯号来表示，然后它的符号表示是 S of N。 好，所以这边 N 代表时间的取样点，然后 A 同样的是振幅，那这边的小写的 F 是代表频率， Theta 一样是相位。好，从这图上来看， F 就代表说我们的频率，那我们从图形上来看，一个周期是有几个取样点，是有12个，所以也就是说我们的频率是12分之1。那 Omega 是就把2π乘上 F 就变成6分之π。 好，那 Theta 就可以看它相位偏移多少，从图上来看它是两个 sample 的相位，也就是说 2π 乘上2除以12就是3分之π。 好，那这边频率 2πf 也是用小写的 Omega 来表示，只是单位就变进度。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在连续时间如果频率不同就代表不同的连续时间信号，但是在离散时间我们注意到这边的频率 Omega 加 2kπ， 也就是说你频率加上 2kπ 之后表示完之后还是等于原本的离散信号，所以我们结论是在数位讯号里面我们频率只讨论 Omega 是π 跟负π 之间，或是你把它写成 F 是1/2跟负1/2之间，因为我们从上面试试看到我们 Omega 加上 2π 的整数倍都会变成它原本自己的讯号，所以我们干脆就只要找一个 2π 来表示我们的离散讯号。好，所以相对的 F 就是1/2到负1/2之间。好，那我们来看我们的类比讯号，类比讯号表示成这样子，那经过我们取样之后就把 T 换成 NT， 换成 NT 之后我们可以发现说这边得到一个关系，所以FT 就等于小写的 F， 也就是说我们的 F 除上 FS， F 就是我们类比讯号的频率， FS 就是代表取样频率，就等于数位讯号的频率。好，所以这关系非常重要，我们之前提到，好，就是代表类比讯号频率跟数位讯号频率之间的关系，也就是他们关系差一个，类比讯号除上 FS 就等于数位讯号的频率。好，所以我们看这个图，也就是说我们刚才提到说我们的 F 小写的 F 数位讯号的频率只讨论二分之一到负二分之一之间。好，所以如果今天数位讯号没有量的限制的话，理论上它大写的 F 跟小写的 F 应该是成一条直线，但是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小写的 F 只讨论二分之一到负二分之一之间，因为超过这范围之后就会重复，也就是说横轴是类比讯号频率，可以从负熊大到无熊大，但是对应到数位讯号的时候它除上一个 FS 嘛，但是 F 小写 F 只会讨论二分之一跟负二分之一之间。好，所以它就会是，所以我们在这情况下为什么它变成线段 piecewise， 就是因为说我们如果数位讯号的频率超过二分之一到负二分之一之间，它就会变成原本它这个范围内会是重复，所以我们就变成 piecewise 好的概念，图形上就是我们所要强调的观念。好，那类比数位讯号转换，也就是说把类比讯号转成数位讯号，包含的取样器、包含量化器以及编码器。好，那我这边提到类比讯号经过离散讯号变成数值量化，最后变成数位讯号。然后这边也就是说它有两个动作，一个是取样，一个是保持，也就是说取样的时候它会去追踪你的输入讯号，等到追踪完之后它就保持，为了让后面的类比数位转换器能知道说你现在电位是多少。好，最后我们再把它转成我们的数位的0101的码，
所以这是取样跟保持这样的灰质下去。那我们之前也提到说 SQNR， 也就是说讯号跟量化杂讯的一个比值。好，那假设一个讯号它的是 2A， 那也就是说最后我们结论说 SQNR 它用 dB 来算的话，也就是说它多一个 bit 会多 6.02 个 SQNR， 也就是说你 bit 数越多，它的 SQNR 值越高。好，所以这边有做一个整理。好，那最后讨论到能量功率，能量就是代表我们讯号把它绝对值平方，好，其中每一项就代表瞬间能量。功率就是说用在周期讯号，就是把它除上周期。因为我们常知道，因为我们之前学过 P 等于 IV 嘛，在电路上，好，功率等于电压乘上电流。但是如果我们在信号里面讨论，我们只讨论在单位电阻上，所以 V 就等于 I， 所以我们 P 就等于 I 平方，或是 P 等于 B 平方。好，所以为什么我们刚才要写成 S of N 绝对值平方？也就是说，我们只讨论在单位电阻上面。好，所以跟之前所讲的电路的功率的概念是没有冲突的。好，那这边讨论到说他们之间的关系，那这边课程之前都讲过，好，这边做一个复习。各位同学，在这一个 part 里面，我们很快的复习之前所讨论过的数位系统，其中包含了我们怎么样来建构一个数位系统，包含前面的类比数位转换，包含了数位讯号处理器，包含了数位转类比这样的电路。所以我们介绍了我们整个数位系统的架构之后，我们就可以分别之后来介绍它里面的一些运算。